新年快乐！谢谢。你今天真漂亮。今天的一切和我们当年想的一样，我还真怕你会带一帮兄弟来砸场子。我会那么没素质吗？我可不想上明天的新闻头条。前男友血洗婚礼现场，丢不起的人。你最近还好吗？还好呀，你看这不胖了吗？怎么没带他一起来啊？他今天要结婚。这一刻突然觉得好熟悉。